走到今天这么远，你觉得自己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如果在打之前，我一定没有想到我可以到前四，但是每一天的训练，每一天的准备，都希望就是说我可以在四大公开赛上面走得更远一些。所以，在打的过程当中，因为没有打，不会知道结果。然后，你当你第一轮的，就是你只能是一轮一轮，你因为你不知道你下轮的对手会是谁，所以我觉得，能一轮一轮打到现在，我觉得我就真的是特别特别的开心。但是没有想到就是说都是两盘，我觉得可能是在一些关键分的时候拿到了，所以可能就是说就变成了这个比分。对，你昨天有提到就是很累，就现在感觉怎么样？对，后天不打。后天不打啊，对，周五，我其实我昨天就是整个下来以后，包括到今天早上，我整个就是人的状况其实并不是特别好。我之前上场的时候，因为在那个 training room 里边嘛，然后也是在跟 trainer 说怎么样可以注意今天的这个就是热啊，或者一些采取什么措施，因为。怎么说呢，就是球员这些就是伤病啊什么，这 trainer room 反正 trainer 这一年四季几乎大家都认识，也没有什么隐瞒的。所以他们包括我的团队体能教练对我的可能这身体条件就更了解一些，所以就是尽量就是在场上今天去打的时候，就像上场之前艾伦跟我说的，他说你就去拼，他说把你能有的都留在球场上面就好了。对，然后我觉得在今天一开始的时候可能破发，然后在一些局点上面抓分的时候我拿到了，然后在第二盘的时候虽说比分拉得很开，但是破他那两局也并不是特别特别容易，所以我觉得在整个打的时候，我觉得怎么说呢，就尽量去拼去咬。所以然后就比较的话，就是你能就是体力上面能有什么就尽量去拼。对，对，我已经过程我有点记，就是记不太清楚，但是，第一局的时候其实咬得挺紧的，我发球局，然后第二局的时候也是他发球局有几个评分嘛，那当时他应该是发了我两三个 ace， 我当时就想着哇，今天这个肯定他非常不好打，因为之前知道他也是很年轻，很有天赋，然后也很有实力，打败了好几个就是种子嘛，那我当时就想着就是说尽量去拼，希望可以去把我自己有的这些东西打出来，因为特别特别紧张，非常的紧张。可能他们刚才说外面说看着不紧张，我说我上场之前就是手都是冷的，这样的非常紧张。那在打的过程当中就想着就是说去一分一分的拼，但是过程当中我已经有点就是想不起来了。是吗？希望他们两个人去拼吧，因为他们两个人都很能跑，然后都很能就是属于很能磨，然后呢，我印象最深的是我跟沃兹在那次决赛的时候，我是第一盘赢，然后第二盘也有机会，但是输回去了，是在沙地上面。是在布鲁塞尔的一次决赛，然后后来好像没有跟他，就是应该是最后一次碰到他。然后跟阿拉尼今年也是在沙地，在 Charleston 的时候，我没记错，我不知道是两个6-7还是反正很接近的比分输的。然后当时
在打得很接近，肯定互相都有机会，但是两个人都是属于移动非常好，然后呢，这个就是都很能磨。我想现在沃兹手感也很热，因为他刚把那个沙拉给打掉了嘛。对，那尼尼的话一直都是属于这种，就是怎么说呢，身体啊，然后这个思想上面、精神上面超强的，然后就一直特顽强的这种，对，都不好打。比赛下来以后，因为今天完了下来以后，他们就是有连着就是当时要做的那个几个就是采访，然后完了以后呢，我就是换衣服去上面就是牵拉完，然后那个就洗澡什么的，就时间特别紧，然后还没有太来得及就是去玩手机，我想等一下的，对。我觉得在前两轮打的时候，其实我发球就是并不是感觉特别好，在跟郑子怡还有那个 Vinci 打的时候有，哦不是，跟那个 Rondavanska 打的时候有一段时间一发成功率蛮低的，可能在打的比赛当中也许是发的比较多，或者是跟发挥也有关系，可能也许这两场球我发挥的就是发球比较好，因为有的时候你很想发，但是你发力的时候有的时候你没发进去，但是这两场球可能在发球环节上面发挥的还不错，对。有艾伦有在训，就平常这两天赛前训练中会有发球的特别的指导吗？这点练来不及了，我觉得以前倒是有练挺多的，因为就是这几天一直都有比赛，而且呢天气特别热，活动的时间其实特别的短，然后像今天早上的话我大概也就只热身了20分钟，就很快，就是因为没有时间去练，对。墨尔本那个比这儿还要热，我觉得，而且呢它特别特别的干，然后因为我知道就是墨尔本那个好像是不太多的，就是有那么高的气温，而且我打的那一天的时候就几乎是好像是有将近40几度吧，所以那个有点太少见了。那这边的话热但是比较闷，有点像在宿州，就正常的话就是还好，就是会很热，但是不是说像澳洲那样有一点就是像要挑战热的感觉，对。大家在休息换边的时候就敷冰，就都准备好了冰袋什么的，就敷冰，然后就是多喝水，就是上场之前会喝很多的水。赛后采访37次，回头看看真的很多，然后我希望我可以再打37次，如果身体可以，但是这个应该是不太可能了。我希望回头感觉好远，然后我觉得希望在未来的话，我觉得希望可以保护好自己的身体，可以真的是希望可以再多打几次，因为确确实实这对于一个网球球员来说，当然像伊达那样比较少，对啊，那我觉得就希望保护好自己的身体，然后希望把怎么说呢，把自己最好的这个精力啊，这个时间都留在网球上。对。